该休息了。皇上，你不能去呀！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滚开！不能，皇上。皇上，这么晚了，来我这儿有什么事吗？这是朕的皇宫，朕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朕今天就要杀了你！皇上，我说你饶了娘娘吧！皇上，不要啊！皇上，皇娘娘快走啊！滚开！皇上，你就饶了娘娘吧！我们一起杀！有啥冲我来，跟他们没关系。你们两个，出去！娘娘，出去！齐盛，你喝多了吧？朕没有喝多，朕清醒着的。连你跟朕说的那些话，朕心里一清二楚。皇上，您说的这是哪儿的话呀？您要是觉得哪儿有问题，我再跟您解释解释。那朕问你，为何你会在福源寺同时遇见九王和杨玉？他们又为何会同时出现在福源寺？任何事情都是名正言顺的。提昨天晚上的事儿，瞎说什么呀？好，不提。娘娘，您继续想，奴婢先走喽。哎，先别走，我有事儿想问你。娘娘，您说。一个男人强迫一个女人做了他不喜欢做的事儿，他还会再来找他吗？强迫？娘娘，这种事儿奴婢没经验啊。算了。要是我自己，我也不会再见他第二面的。
皇上，您早上上早朝的时候就不对劲，您有什么烦心的事跟奴才说说，奴才就算帮不上忙也能为您排解排解啊。相公公，朕正要问你，昨日朕醉酒夜宿兴圣宫，你为何不拦着朕？皇上，您夜宿皇后娘娘宫中，那我为什么要拦着您呀？那朕再问你，如果朕强迫了一个人做了他不愿意做的事，可是朕又特别过意不去，想去看看他，你说他能谅解朕吗？皇上，您可是九五之尊的皇上呀，不存在强迫谁做什么，就算要是做了什么，那也是您对他的雨露恩泽，他会感激您的。朕是说，如果换做一个普通人，他能不能谅解？如果是普通人的话，那就不会了。那如果这个人带着十万分的歉意去见他，会不会得到原谅？那得看是什么情况了。皇上驾到！他竟然来了。玉莲，你快看一下我这打扮行吗？娘娘，您的气色好极了，包括您穿衣打扮呀也都美极了，您快去见皇上吧。皇上，既然来了怎么不进屋啊？朕觉得进去说话不太方便，就在这里说吧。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这不是您说的吗？朕今日来就是想告诉你，虽然你是朕的皇后，朕对你做什么都是理所应当，可是朕不喜欢强求别人。做都做完了，说这些不觉得太虚伪了吗？朕知道你是这么想的，不过朕一直坚持就事论事，是非分明，所以朕向你保证，以后一定会尊重你的意愿，再也不会做出违背你心意的事了。皇上，你怎么知道我的心意是什么？朕想知道自然会知道。朕想告诉你，即便朕做了这样那样的事，也都是为了换回你的真心。从今日起，朕会用尽一切方法来消除你的疑虑和猜忌，让你明白朕才是你最牢固的依靠。那你打算怎么做？从即日起，朕若是再得不到你的真心，就不会再碰你一根手指，更要与你保持距离。保持距离？你最好说到做到。说走就走，保持距离。皇上和强公公去幽兰殿了。
难怪说和我保持距离，不动我一根手指头。合着又想起江氏的好了。按理说，我身材比他好。不对，可能是我自己的眼光。对呀，娘娘，怕就怕皇上和我们的眼光不一样啊。绿林，你还是去看看吧，看看什么情况。皇上，听说您同皇后娘娘的关系又缓和了许多，奴婢万分为皇上感到开心。明玉，很多时候一脸无辜和表面所显露的善解人意，会成为一把有毒的利器，刺痛他人更刺痛自己，你知道吗？皇上，奴婢已经不再奢求皇上对奴婢的情感，奴婢只求能留在皇上身边伺候着你。你留在朕身边，会让朕对心里人更加愧疚，也会让朕误了自己的感情。如此下去，是害了你。朕想给你获得重生的机会，希望你能明白。皇上，求您别让奴婢离开您。来人，赐酒。皇上这是要赐死奴婢。娘娘，怎么回事？大事不妙，我去了之后门口有侍卫把守着不让我进去，说是皇上有事要谈，任何人不得入内。有事要谈？我看是要谈情说爱吧。不行，齐盛他想把我从皇后的位置上拉下来，想都别想。走。